Hi everyone, this is Fabon iOS HDMI Capture Card. それは外部 HDMI ビデオと iPhone に入力することができます。または iPad Pro の USB-C バージョン、または Lightning iPad。各位大家好，我今天要介绍一款目前全世界最屌的影片 AI 配音的小工具，叫做 Risk AI。怎么简单法呢？你只要把你电脑的影片上传到这个 Risk AI， 然后再等1分钟之后下载完，那你就配音完成了。你的配音的来源可能是中文，或者是英文，或者是日文，然后配音的结果有可能是中文、日文、英文等等等。输入的语言来源跟你的输出的语言来源是可以交错的，没有问题的。好，我们来实际操作一次给大家看一下。首先在你的 Google 摄取这个 Risk AI， 然后呢，你就点进去，点进去之后，请你就按试用，试用的版本就只有5分钟。好，我等一下跟你讲说试用跟付钱版本的差异。好，你就选择你的 Google 的账号。好，我就用这个登录。好，你就先选择说你的角色是什么，你就随便乱鬼扯一下，没有问题的。好，你就选择你要的，确认。我们刚才讲了，就是你只要把影片上传上去就好了。我们现在先上传一个简单的影片。好，先上传，然后呢，你的 project 你就先随便取个名字，叫做 One 好了。然后呢，它这个选项是告诉你说这个影片到底有几个人发音啊？你就选1个人。然后呢，你原始的发音是什么？因为我的影片原始的发音是英文，所以我就选英文哈。然后呢，你最后你要翻译什么结果？好，因为我要给日本人看，所以我要翻译成日文，选日文这个。好，然后就选择你要的档案。我刚才的我就用这一个上传。这个上传的时间大概是1分钟啊。等它上传完之后，它要处理完，确认后，你就可以按下载就可以了。好，处理完了，然后呢，他告诉你说这么一个礼物，就是说你可以填写一些问卷，然后他就多送你1分钟。好，我就随便填一下吧。我说我是 YouTube，OK， 你就随便选个 AI。好，下一个我就回答问卷嘛，这样就好了。好。等一下回答完之后，他就送你1分钟。好，我现在就多1分钟了。然后他现在正在翻译，有没有看到这边？好，我们来回头看一下这边。你现在有5分钟了，你看右上角这边有5分钟。好，你的刚才上传的影片现在正在这个分析中。好，生成完之后。然后你看这边有个打勾，然后表示说已经确定 OK 了，你就按下载 download 这样子。这时候这个下载就是你的配音完之后的声音。我们下载完，我刚刚已经生出了这个配音后的结果，而且下载。我们来比较一下原始的影片的声音跟翻译过后的声音有什么差异。我们来先听听看原始的声音哦。这个是英文版的。Hi everyone.This is Fabon iOS HDMI Capture Card. It can let the external HDMI video and be input to an iPhone or iPad Pro. 好，那我们来看看下载那个配音过后长怎样子。这个。こんにちは皆さん。これは Fabon iOS の HDMI キャプチャカードです。それは外部 HDMI ビデオと iPhone に入力することができます。我们刚才看来好像很简单嘛，就只要把你的本地的影片上传到这一个 Risk AI， 然后呢，它处理完之后就下载，然后我们就翻译好了。但是我们用的是免费的版本，免费的版本它有限制条件。那它的限制条件是什么呢？我们来看一下。它虽然给你5分钟，可是呢，它每一格的影片，它最多只能给你1分钟的最大的限制。也就是说啊，你今天假设有4分钟的影片，你就要先用那个软体，就是譬如说像那个剪映啊，先切割成这个4等份，每一等份的那个影片的大小不能够超过1分钟，就是不能超过60秒，然后呢再把它上传上去。没办法，这是免费的限制啊。那你也可以选择付费条件啊，付费就是这样子，你按这个 upgrade，
然后就告诉你说，哦，它有很多的付费条件，哦，就是最便宜的就是$49，就是每个月。哦，它要给你25分钟这样。我现在是使用白嫖的方式啊，就是说你使用 Risk AI 的时候，你一开始不是有先登录吗？那我那个 Google 账号，我就一直生成一个免费的 Google 账号，5分钟满了，我再生成另外一个 Google 账号。所以我现在用白嫖的方式，每白嫖一次之后，还可以最多5分钟嘛，然后把5分钟把它切割成这个5个小档案这样子。好，我来实际操作一次给你看一下。要怎么切割呢？我建议您可以下载一个软体，叫做剪映。好，这个，然后我们就新创立一个，然后把你要的档案先把它 loading 进去，这个档案先 load 进去，再把它切割。好，现在目前我的档案是4分48秒啊，你就选择到1分钟左右，小于1分钟，好，你就按剪下来，那你就先把它砍掉。然后呢，再把它导出。这个导出有个美感哦，就是你的解析度要选低一点的。好，然后呢，这个位元率你就选低，你就选3000就好。好，然后这个帧率就选低一点，没关系。啊，你这个影片的解析度选那么低，然后呢，位元率选那么低，那到时候你影片的品质好不好？答案是不好啊。但是我们要的不是它的影片，我们只要它的声音，我们最后只要把它的声音给抽出来就好了。再丢到剪映里面去做后置，这样就可以了。好了，那我们现在就选3000嘛，然后24，然后就按导出。那我就选择桌面，导到桌面去，然后就按导出，这样子。啊，一样的道理啊。我们现在只切第一个，那我们再切第二个。第二个，我们再把它选到几乎快1分钟的地方，好，按切，然后再把这个给砍掉，再把这一个第二段把它导出，这样子。一样，就要选2这样子，好，然后导出。好啦，其实我已经在之前已经先把它导出了，我就选择我刚才已经导出来了，就是有1、2、3、4、5，所以你看啊，每一个影片它的大小就是只有最高是不到1分钟哈，然后第二个也是58秒，好，第三个59秒，第4个也是58秒，第5个55秒。好，我们把这个已经切割好的这个影片，再到刚刚的那个 Risk AI 把它上传进去。好，这是我们刚才已经上传的第一个了嘛，对不对？那我们再上传第二个打2，然后一个人讲话，就是原因是英文的。然后呢，我要翻译成日文，然后按上传。第二个，好，同理可证呢，我再将第3个给上传上去，3个，一个人，然后呢，原因是英文啊，如果你原因是中文的话，你就选中文啊，我要翻译成日文，这样子，选择第3个。然后等一下，我把这5个全部都上传上去就对了。好啦，我现在已经将这个5个小档案全部上传之后，然后呢，你看这上面它有一些还在分析中，还在那个什么那个翻译的，你就先不要管它，你就先下载已经确定好了。比如说第一个已经好了，你就按下载。好，第一个下载，然后第二个也好了嘛，那你就按下载。第3个也好了，按下载。那第4个也好了，按下载。第5个还没有好，所以它没有办法让你下载，好，我们就等它吧。好，第5个也好了，那就按下载，下载到你的桌面。其实啊，我们最后并不是要它的影片，我要的是它的声音，所以我再到那个剪映去，将它的声音给抽出来，再将原始的影片的声音把它按静音，再将翻译好的声音把它贴上去，这样就完成了。这是刚才的剪映嘛？那我们再将刚才的那个5个声音再把它给 load 进去，这5个。第一个把它放在这边，然后呢，它的声音原始的声音要先把它关成0。好，我把这弄大一点，然后呢，它现在就是变成日文了。你听看哦。こんにちは皆さん。
これはフェボン iOS の HDMI キャプチャカードです。それは外部 OK， 好，我们再将第二个再把它贴上去，第三个贴上去，好，靠拢，然后第四个再给它贴上去，第五个再给它贴上去。我们不能够直接这样转，因为现在目前这上面这个图层啊，是你翻译过后影片的图层啊，该翻译的那个图层就用 480p 而已，解析度很烂，所以我要把它让它缩小，然后拉到背景去，这样子。那每一个都是这样搞哦，这样子。第二个也是一样，把它弄到最小，然后弄到背景去，这个也是。这个也一样，啊，这个也一样。好，然后这时候我们就可以导出了，这样子按导出。导出记得我们就打 Japan Final， 然后到跟目录去，放到你的适当的位置。然后呢，这边的解析度要调高一点，1080。然后呢，匕锐要调高一点，然后你的帧率调高一点，这样子。好啊，这时候你的声音也可以导出哦。然后你如果有加字幕，字幕也可以导出。我们就按导出。我们利用这个方式啊，就可以白嫖 Rex 和 AI。如果你不想要搞那么复杂，你就去付费嘛，一个月140多块美金，你就直接把影片丢上去，然后按下载就好。因为我不想付费，你想要白嫖它，或者是想要继续测试它，那你就先把一个档案给切割成5个档案，然后呢，每个小档案都要低于60秒，最后你再用这个剪映的软体给它拼凑在一起。这样也是可以达到免费的效果，只是你要多花一些时间去做切割啦。对我来讲，这个影片的切割还有这些处理，对我来讲不会花太多时间，所以我觉得还能接受。那等到你这个 Google 账号用完之后，你再去注册一个新的 Google 账号，或者是怎样的一个，就想办法设一个 Google 账号，然后再去用一个新的 Google 账号，再去创立另外一个5分钟，大概就是这样玩啦。好，我们来看看最后这个用剪映拼出来的结果是怎么样。好，我们导出完之后，我们来比较一下刚才那2部影片的差异。好，我们看看那个原始的声音是长怎样。好，这是原始的，这是原始的，播播看。Hi everyone, this is Fabon iOS HDMI capture card. It can let the external HDMI signal become iOS signal and then into the 好，这是原始的哈。USB cable。好，那我们来看看翻译最后处理完的结果。这里来，这个是翻译过後的。これはフェボン iOS の HDMI キャプチャカードです。それは外部 HDMI ビデオするライブストリーミングバックパックは信号を有効にします。になる。おいください。その後、ビデオカメラの HDMI ソースを接続する。コネクト是不是很厉害的小工具啊？你也不用搞来搞去啊。那我们之前有介绍一个方法，是用剪映的方式，剪映的这个朗读啊，剪映的朗读啊，虽然是可以把你的那个影像的声音把它朗读出来，可是呢，它必须要加入这个 SRT 的这个字幕。用这个方法就不用 SRT， 你就真的忘记了，就真的达成了。你把影片上传到这个平台，然后按下载，就是你要的翻译的结果。那如果您觉得这个影片非常的棒，烦请您转发出去，给你的好朋友知道，这是对你们的影片创作者会有很大的一个帮忙。谢谢大家。